因为我们这课呢，主体上已经有这个书啊，而这个书啊，可以说有60万字左右啊，分量也不算少，而且每一篇后边都有什么啊，参考书目，对不对啊？参考书目，所以呢，各位如果要想要对这个更有兴趣的话，你就可以很容易的根据这些啊，自己找资料进一步来看。而且我们呢，这个书的写作啊，可以说已经很清楚，很清楚。不过我还是有一点中文系的味道。什么叫中文系的味道啊？每一个这个类别都会要追根究底，找出它的源头啊，还有这种考证的味道。所以呢，写法也和一般的这个同样的书啊，论述俗文学的不太一样。也就是说，我们呢对原点啊，对原点是比较重视的，因为这是中文系的课程啊，而且呢，我认为这样啊，学术的这个味道也会浓一点啊，浓一点。也因此呢，上个礼拜我就和各位说，希望各位啊，在家里要阅读，先阅读。上一次呢，要你们阅读80几页啊。当然呢，你们修的课很多，不只是我这一门课，但是80几页呀，以各位的阅读速度，我想在2个小时啊，稍微用心读。最多3个小时，应当是可以把它读完。读的时候呢，如果稍作笔记，啊，尤其啊，不要怕书脏，啊，你可以在书的每这个天地啊，书有天地，然后每额上边呢，啊，各位可以啊，加你的心得或者自我的这个自我的一些注记啊，这样读起书来啊，会印象比较深刻，而且呢，读过以后你再翻一遍，你读过一遍以后再翻一遍，把你注记再浏览一遍，你马上就会浮现出来啊，可以等于加强你的这个印象，这是我的经验。我在高中的时候啊，我们那时候都有什么呢？四书啊，《论语》《孟子》啊，《大学》《中庸》啊这些。我在高中的时候就喜欢怎么样呢？和孔子唱反调。孔子比如说，为小人以女子为难养也，我说啊，这个什么老顽固，看不起你们啊，类似这样子。因为呢，类似这样的你读过以后，和他有点唱反调，反而记得住，反而记得住。所以我也希望各位啊，阅读的时候啊，把我的经验告诉你，试试看啊，试试看。那么我现在呢，提出一些问题来和各位讨论啊，这讨论就加强各位类似这样的材料，各位应当要自己呢要求
有一种感应，尤其呢发现为什么要这样，因为我们读书啊做学问常要怎么样，这知其然更要知其所以然。那么知其所以然常常就说为什么会这样，为什么要这样啊，为什么不这样不可以，这些问题提出来才能够这个真知灼见，否则的话常常是人云亦云，习焉不察。你读过以后呢，就难以把自己的认知然后产生出一个自述或者理念的统绪，那么往往就会产生什么呀，是一种自述片段性的记忆。各位，片段性的记忆容易来也容易怎么样，容易去，可是你如果能够自我理出一个统绪的话，那么一辈子就忘不了，而且呢它往往可以在无形中会互相碰触，像江河的细流就会归成为一个主流，那么这个主流丰沛起来就是你真知灼见的一个见解，为往往为人所不能有的看法啊。所以这些啊也各位要特别留意。比如说我现在问各位，我们为什么这个书开头的时候要花那么大的篇幅20几页来讨论这个三个名词，为什么会这样，为什么开宗明义就要啊来讨论我为什么要这么做啊，为什么要这样，各位能不能回答这个问题？好奇的，因为什么呢？这三个名词啊，已经由各自独立，然后慢慢呢都建立有各有定义啊。那我们既然要讨论这个问题，如果不给它梳理的话，不有自我见解的话，我如何能够建构我这个书要论述的怎么样？范围啊，你范围就根本没有，因为没有确切的定义，你的范围怎么能说呢啊？那还有就拿你没有范围，就根本没有类别啊，没有类别更不能够逐一来讨论啊，就可以说呢它根基就怎么样不足啊。很好，比如说啊，我曾经，因为我现在正在写一个大书叫戏曲演进史，那么戏曲和戏剧到底有没有分别啊？如果没有分别，为什么又要叫戏剧又要叫戏曲呢？我所看过的海峡两岸的起码有60种戏曲史的书，可是我把它翻阅了啊，不超过5种先有定位，先说什么叫戏剧什么叫戏曲，当然我看也都是不是很拙言准确，即使已经讨论这个问题，所以现在的戏曲史、戏剧史的内涵呢，是各说各话，
是各说各话。你们也许不相信大陆呢有两次很盛大的国际会议，一次是广州中山大学的这个百周年的学术会议，其中光戏曲这个学门来参加的学者就98个人，好像90几个人，不到100人，也有90几个人。讨论呢，座谈，最后有人提出说什么叫戏剧啊，什么叫戏曲啊，啊，就纷纷发言。我的个性呢，照例先听别人说。可是呢，听到后来呢，我觉得不对啊，你这里不如果不站起来说一说的话，那走火入魔呢，那今天的结论，说变成什么戏曲，是日本人的，王国维因为在日本写宋元戏曲史，所以呢，我们以后用戏曲，这是舶来品。我老天爷啊，是可忍，孰不可忍啊！我就不客气地站起来说：“各位，我们探讨一个这个名词的问题，一定要注意它的语言。这个话，这个语言，到底我们中国原来有没有？中国的学问，中国原来有没有？说有，戏曲。”鉴于哪些书哪些书，我举了3个书，还有呢，戏剧更早啊，戏曲是在宋代宋元，戏剧在唐代，鉴于什么，鉴于诗歌变文传奇小说都有，可是两个的名词在原来的本意，各位知道名词必然有什么？有本意，所以这时空会不会怎么样？有延伸的这引申意。现代会怎么样？受到各方面的影响，又有现代人的了解意。啊，那么戏剧，现在一般的了解是因为翻译的关系，和我们原来的戏剧。是一种小戏性质，戏是戏弄，剧是剧谈，这古籍诙谐的谈话叫剧谈。我们不说剧谈天下事吗？你不要戏弄我，现在闽南话都闽南语言话啊，所以这个戏剧就这个词汇过程。所以在唐代，它是一种参军戏之类的古籍调笑的，就叫戏曲。但是他后来是被怎么运用，现在怎么运用，我们要弄清楚。所以王国维的戏曲不是日本人，王国维因为没有看到我刚才说的3段资料，所以他只是习焉的运用，把它叫中国的古典戏剧，就叫戏曲，而戏剧也是西方的概念，这样才弄清楚。我们的俗文学也是以前大家不研究的，以前中国人呢默默在做，有重视俗文学的，像白居易，是不是啊？他的诗要讲一老，老妪就怎么样，老太婆都能够读得懂，他就往通俗发展。明代的杏林说的这些公安诸家，冯梦龙、林猛初、三言二拍、吴哥、挂之儿，这一些他们就是重视，但是把它当一门学问研究。我们是从西方来的，所以说西方的影响很大，但是既然成为中国的学问，是不是要中国的这个精神啊，中国人的观念注入在其中啊，还是用一些呢
错误或者不准确的翻译被洋人拿着都抓着鼻子在走，结果让你呢颠三倒四，老是搞不清楚，这是我们要努力的。啊，这是第一个问题。那么第二个问题，这些学问啊，像苏文学这样的学问刚刚开始的时候，这个学者要来摸索研究这门学问的时候，他们所用的名词是归向趋于一种共识的归趋呢，还是各说各话？那为什么会各说各话？因为一门学问刚刚开始，都是怎么样？都是自己就所之见在那边摸索。所以我们的书里边不是列举了很多啊，很多种啊，当所有学者说大众文学，还有什么呀，民俗文学或者通俗文学、民间文学，什么名词都有，是这个缘故啊。好，那么第三个问题，大陆的学者啊，已经对于民间文学、俗文学、通俗文学都有他们的看法和定位。哪一位同学来说，他们对民间文学的定位是什么？大陆的学者，因为一门学问，各位要知道，同样中国，由于海峡两岸隔绝，啊，所以研究的这个背景常常不一样，但是也要彼此了解，彼此知道对方研究的成果或者现象是怎么样。你如果不知道他们是怎么样的，你如何自己找到更合适的定位呢？所以要先知道别人。请问他们对民间文学的定位是怎么样的？普通文学，就是用普通留学，然后是一些在社会打工工作的最早的口头文学。啊，我进一步问你，那这些说口头文学的人是哪一个阶级？哪个阶级？就是要劳动工作，就是要低等级。他们几乎只限于劳动人民，对不对？好像不是字的，不是字的劳动阶级的人。那请问，为什么他们要这样定？所以我就是认为他就是受一些西方学者的影响。对啊，但是口头文学不一定只有劳动的人才用啊，和尚尼姑妓女乞丐会不会用啊？对，这些人也会用啊。那为什么大陆的学者要强化是劳动阶级的不识字的口头文学呢？因为他们的政治环境有没有关系啊？有，对，哎，就是和政治的环境的密切的关系。请问民间的人，那民间文学，难道民间的人，或者甚至于民间不认识字的人，我们先一层一层来讨论这个问题。民间这个的人，是不是都要劳动阶级啊？不是啊，民间的这各式各样的人都有啊。一个士大夫呢，不得已的时候，像元代的这些文人。考不上科举，为了讨生活，他还不是在
岳父，我是郭南里边做这个书会才人，和岳父歌妓混在一起，他们只是被编剧而已，而事实上他们也是很纯粹的民间艺人之一呀、所以他们也集会结社啊，这是高级的。那我刚才说的和尚尼姑妓女乞丐难道不是民间的人吗？农夫工人啊，当然是劳动阶级。可是劳动阶级就非要不认识才可以吗？非不认识字的人当然要传播，是要用口头传播，但是没懂得几个字的，或者是民间低阶层的认识字的这个比较低微的知识分子，他们也常常用口头传播，他们可以说故事给人听啊，他不是也在用口头吗？所以这个口头文学啊，当受西方的影响很大，他的意思就是说啊，人类文化还没有怎么样，还没有昌明的时候啊，所以啊，传播都只是用口头，而口头里边的叙述歌唱事实上都含有文学的元素成分在里边，这当然是绝对是站得住的啊。因此呢，口头文学啊，如果民间文学就口头文学，那你为什么不干脆就叫口头文学就好？为什么还要加一个民间呢？因为民间这个词汇，不管中国或哪里，它相对的是什么？因为一个名词有时候用对比来见真意，对不对啊？如果好坏，好没有坏来对称，你就不知道什么叫好。同样，你说坏如果没有好来对称，也不知道什么叫真坏。天和地何尝不是如此？凡是相对的名词都会这样，所以民间呢，它相对的，事实上就是官府。官府最高级的就是宫廷。民间如果它构成民间的这些人物来说，那最低层的就是这些非常低微的这个下阶层的人，或者是生活庶民百姓啊，士农工商里边的农工商这些。因此如果拿人物来说，那么士大夫就相对于庶民百姓，因为庶民百姓是自述各方面都不一样。但是我总觉得拿民间呢 来概括的话，那个口头文学，那个劳动阶级是绝对无法呈现或者贴切，就干脆叫口头文学，这最恰当。这是我们对他的批评。好，什么叫俗文学？大陆又怎么说呢？对于俗文学的概念是相较于雅的，然后俗文学比较像是它是在民众当中，然后具有一个民众的那个气派风格那些所提出的一个概念。你尤其和雅对比，就是一语破地。可是为什么大陆的
学者还要说它和通俗文学是不一样的。我觉得这牵涉到我在国的时候，我觉得这是牵涉到一个可能会讲说，书文学是就是那个通俗文学是就是比较现代流行的。没错，那现代流行的为什么就非通俗文学不可呢？而以前流行的就可以叫通俗文学，它的差别又在哪里？除了时间之外还有什么？符合群众的艺术趣味和欣赏的习惯。也就是说，通俗文学还有没有达到艺术趣味和这个通？可能比较没有。对了，很好。你看这么一问啊，你们就记住了啊。好问。可是这样的话站得住吗？你是不是把俗文学里边又硬要去分了两个组群？你的基准到底是怎么样啊？容易不容易建立这个分野的基准呢？很难啊，这是第一。第二，他忽略了任何文学本身是不是本身就是一个不停生发展延成长的一个生命体啊。所以是文学，你最多古代的俗文学有哪几个类别类型？发展到这个唐宋明清又是现在又适合现在人的类是什么？你最多就是说它本身随着时代的演进，俗文学的内涵技法会不会跟着生发演进呢？只是如此而已。你要切个什么时候才算通俗文学？什么之前是俗文学？这个谁能切割啊？谁能分离得清楚？如果不能够的话，那这个有什么意义啊？就没有意义啊。还有，以前的俗文学产生了一些它语言或者技法在创作流传的技法的一种这个基本的共性出来，那不是规律，而是慢慢形成自然的共性。那么新时代会不会也会要产生新时代的共性呢？也会啊，所以你只能说这个是现代的通俗文学现代的俗文学，比如说鸳鸯蝴蝶梦的小说比如说这个什么呢？这个金庸的这个什么武侠这是近代呢环境生发出来的。你这样就可以了，因为俗文学的俗毫无问题，对牙说的。俗文学既然俗，会不会流传得很广啊？所以通俗只是说这个俗它的流过性的问题的形容词而已。那硬要在那边这个什么装模作样非分不可，这个叫自欺欺人，自我作苦，所以没有意义的。对不起，我们是纯粹从学术，对不对？从理念来说，尤其文学本身就是个生命体，我们只是说雅文学俗文学，而雅文学与俗文学事实上是什么呀？几乎的一个规律，就由俗文学往雅的路上走，走到极点又生发出一个新的什么呀？新的俗文学出来。这个新的俗文学有个动力，有一只手伸进来，它又怎么样？又要往雅的走。那个手是什么手啊？就是文人，士大夫。是的，我想这样子呢来说是比较合适的，
因此我们这个书啊定位为俗文学，我不用民间文学，是民间文学它对的是这个官府文学，这个庙堂文学，而俗文学是对雅文学会更加的清楚。所以俗文学可以包括他们所说的火头文学啊，也可以包括我们自己所说的俗文学，但是民间文学就语义不清啊，内涵难以定位。所以我们这么定给俗文学的概念名义的定位是根据这样来的。那么各位，我们定位这个的方法使得大家都慢慢可以共识的方法，采取的是什么样的方法？自学的态度方法。第一，要不要对把对方的这个什么理念啊、背景啊，所以产生这样的一种背景理念还有逻辑，先把它摸清楚啊，要先把它们弄清楚。弄清楚以后，我们再以其人之道还治其人，来批驳他，来建立自己的观念。要经过这样的这个处理，才能够怎么样？才能够使真意彰明矫正啊！这也是各位啊，可以从我们这个书里边呢、体会到的，应该讲。那么台湾的学者，你们的印象里边，他们是偏于曾永义说还是大陆说？认为偏于大陆说的同学举手。就是台湾学者对这个观念偏于大陆说的举手。举高一点啊、那有没有偏于曾永义说的？只有吴佩欣一个人啊。哦，你呀、啊，哦，也有，哪一位啊？台湾的哪一位？范畴上是理念，理念上是陈照。哎，陈照的，陈照比较接近，但是呢，他们是比较接近。那么接着一个问题，为什么台湾的学者会比较偏向大？因为在俗文学概念。对了，因为大陆学者啊，人多势众，其中还不乏相当有学术分量的大学者，那么他们影响力当然大。所以一个学术的理念，常和文化的这个厚薄有绝对的关系。比如说呢，两岸来说，大陆是中国文化的渊源，人多势众，台湾偏处海域，所以研究中国的学问常常是以大陆为马首是瞻。好，我们接着呢就进入这个俗文学的范畴的问题。俗文学有范畴，有分类啊，
先就这两个来说，你要如何建构它的范畴，你要如何来做比较适当的分类，运用什么方法，别人怎么用，那像你这个书里边，我是怎么用，你们看法是怎么样。好，抱歉，我的眼睛这个用的太多了，所以要换眼镜啊。谢定宏，谢定宏有没有来？没来。啊，赵维静，好，请你。我想我们应该先，就是先把不是文学的先，就先排除掉。所以，其实我比较有印象的是，我在读这部分的时候，老师先把就是已经被中国文学史纳入论题的，像从《诗经》《国风》，然后《乐府》《民歌》，那戏曲这些都分出来。那我想就是这里应该是第一步，因为像我自己的话，我在读之前我先做的，就我先试着去分类，但是我直觉我会把像戏曲或者是就是杂剧，我会把它放进来。那在看了这部分之后，我才发现老师的分类其实没有含纳这部分的。那再来的话，好。那对于这个你是说从分类，那它的范围呢？你怎么样去，怎么样来设定它的范围？这其实和你刚才说的有连锁关系，这个的本身当然很难。正如刚才我们说，一门学问啊，史文学的研究到现在不过多少年。如果从我们这个书，从民国六年，啊，北京大学开始有这个什么呢？歌谣，这个来收集。开始的话，你看看现在是2017年，不过100年，就百年之间的事。戏曲也差不多，啊。王国维的《宋元戏曲史》出版到现在也是差不多百年，这百年的一门学术是年轻的还是已经成熟的啦，可以说还相当年轻的学术。就像以前呢，我比较年轻的时候，看我自己不写新诗，平生只写两首而已，新诗啊，两首虽然都登出来，但是一首掉了，另外一首还存在，就可见我不是不喜欢新诗，也不是不能做新诗，就是自然的，但是我对新诗还是注意的。我说现在新诗啊，一个很大的这个危机啊，就是没有把中国文学精华呢继承过来。我说诗啊，在中国是很丰富的语言旋律啊，音乐性很强的，你们现在都忽略了这一点啊。也因此我还带领台大的同学去这个把我们的理念示范表演了，弄得管管的哭啦，张梦的大为这个洛夫也大为讶异啊，而雅贤呢，还有一个杜十三，从此就开始讲究诗歌的朗诵啊等等啊。你看，我说你们新书啊，现在还是在地上爬的幼稚园的婴儿，就拿起中国诗的传统来说。
是不是像婴儿一样，甚至连婴儿都没有啊。我们传统的诗历经了2000几百年，还有今天的形式和技法内涵，新诗才百年。我说新诗将来一定会走向，不是押韵，不一定要押韵，但是讲究音乐美的语言旋律。而音乐美的语言旋律不只是押韵一种而已，但这一条路非走不可。我当时就有这样预言。同样的，我们这个什么戏曲的研究不到百年，说一部真正合乎戏曲史的观念的戏曲史都还没有，因为它才百年。同样的俗文学，它也才百年，所以俗文学到底应当涵括哪个范、哪些范，做什么精准的分类，还没有。所以各位啊，像戏曲俗文学啊，我研究这么多年，我的感受是像一块肥沃的原野一样，只要你有心稍作垦殖开辟，就可以种出你想要种的花，结出你想要结出的果实啊。它的这个丰富性和成就性是绝对超过你自经学史学先秦诸子这个中国人的智慧几千年，不知道已经竭尽脑汁啊，都费了很大，但这一门学问，也因此我们这里边啊，那个赵维静同学，我们也因此这里边呢，就把人家想到的成果，对不对啊？想到的类别，先集中出来，这是人家已经有的一点基础。人家有的基础，你一定要多留意到，然后再像我就用两个基础，两个基础。一个是什么呢？不合乎我们俗文学的定位的概念里面的，这个就要把它排除。虽然已经有了。第二，就是你所涉猎、所知道的要补实、补进来，这是第二。第三呢，俗文学我们说也是个生命体，对不对？生命体，俗文学是俗，可是经过不同的时空的演进，它有一天就会变成怎么样？雅了。这种现象很多，比如说我们中国的音乐来说，先秦的钟磬，用钟磬。这是雅乐，然后呢，南朝、六朝的那个清商乐，是当时候饮宴的时候的音乐，是宴乐。那宴乐就是俗乐还是雅乐啊？俗乐。那么俗乐传到现在来说，像我们泉州的南广。台湾的泉州的这个南音南乐弦管，也就在我们台湾说南管，这个在当时是宴乐，可是我们现在是雅乐啊，它真的非常古雅，比起我们现在音乐，所以原来的俗乐变成雅乐是时代不一样。我曾经追踪这个南音南管和许常威到乌鲁木齐，哇，看到他们维吾尔的木卡姆的表演就是南管的源头，
那就是维吾尔少数民族的民族音乐传到中国，久而久之他就当雅乐。所以《诗经》国风毫问题，在《诗经》那个时代是雅文学、俗文学啊，是俗文学啊，国风就是列国的歌谣啊。可是我们现在都被孔子都列为经典了，经了，谁还敢说它俗文学呢？所以我们当极深为那为什么在中国文学史里边已经都被列为专章讨论，成为中国文学统序里边的一环了，承认它时代代表文学地位，我只好把它剔除下来，像捍卫乐府。捍卫乐府原来是民间的歌谣，但是捍卫乐府到后来也进入这个房中也压起来。你戏曲当然是从民间生发出来的，可戏曲元杂剧变成一代的文学，现在能读懂元杂剧有几个呢？明清传奇毫无问题是文人手中，是雅文学啊，你们读大家都知道的这个汤显祖的牡丹亭，能从头把它读到尾，读得全懂的没有，包括我，因为它里边用的典故掌故有时候太多了，所以像这一些啊，你只好把它剔除，是因为以前它极弱传统文学之灵啊，还没有被重视的，我们把它请来，作为我们的主权。所以这个范围我就两个基础，各位应当都可以看出来。第一个基础是什么？许多学者，你说了一些，他说了一些，他说了一些，把它集合起来，共识有所共识的，当然大部分都可以承认。但有些人，像那个我那个南京的那个大学的高国凡，我的朋友，他把对联第一个用上，我觉得对联是可以。上个礼拜我们说，因为对联现在还是民间非常怎么样，普及在运用啊。可是呢，对联有好些你也很难看得懂的，但是对联的普及性，对联还有保留许多庶民性，所以你只好把它收进来。还有我的老师张清瑞先生，他有一阵子做了这个文字游戏啊，那文字游戏当年在歌谣文明之中啊，民间这个雅集文人游戏里边都会常被运用，所以上至高人雅士，第一次唱机，这些啊都是在玩的一种文字游戏，所以在里边就有比较俗的，但是有比较文人玩的雅的，这一些呢也很普及啊，啊，所以也把它收。所以我们的通俗的俗是在广大的群众里边大家应用，大家受到影响大，我们就弄进去，这就是我们来定它的范围的一种，然后加上我自己的观点。这种，请问各位，将来会不会它的范围会越多元越缜密啊？
必然的学术研究，人多势众，眼睛多，看到的多，纳入建构，慢慢就会起来了。所以有一个地方，有第几页啊？我本来说我个人对于什么呀，俗文学的范围和分类的那个38页啊，那个等于那个各位仔细把它看一看，那个可以说我费了相当大的功夫啊，更进一步缩罗、学者的著作，把它建构起来。那么分类的难在哪里？经过调查，经过开创的学术，第一通道就分类。为什么呢？我觉得难的点在于，要分多细，然后要怎么划分。像我觉得老师的分法是非常的细致全面的，就包括从这个俗语谚语分，老师就可以就它的内容去分，或就它的结构。但是就它的修辞去分，所以我觉得难分的地方在于说，如果太广的话，可能内容会太杂。那到底要分到多细，还要如何用什么样的分法去划分，就是比较好极了。用什么样的分法，就是分裂的基准。如果基准不一样，会不会分出一样东西啊？就无法是难就难在那个分类的基准，每个人都有不同的基准，所以每个人都可能有不同的分类出来的类别，这是一门学问刚开始的时候产生的错综复杂的这些现象。你们知道历史上啊，就拿戏曲来说了，不要说诗里边的分派，诗的分派，词的分派，乃至于戏曲的分派，那是很麻烦的问题。这就是说一门学问刚刚开始的时候，很无奈的怎么样现象，也许它永远会如此，必须要有一个智慧。超过我的，用功也超过我的，而你们知道我写这个书，几乎是海峡两岸怎么样，各家各派的基础上，我没有从这个我开始就，我认为怎么样，和我不一样的，是就不理他。这个做人就会变成独夫，对不对啊？做学问呢，就独学而无我，都不行。搞政治，如果非我族类之敌人，那你的敌人就这个是范围呢，和分类实在是不容易的。俗文学啊。请问，如果俗文学要来建构它的特性，一个基准应当是怎么样？同样的，如果你要说我们中国戏曲艺术有什么特质，你要以什么样的基准角度去探讨这个问题？就同类型。同样的，就是在老师的书里头发现，老师会针对就是大家及学者之大成，然后先做一个统一，然后集合，然后老师再提出个人的看法。可以看得到，老师对于俗文学的特质归纳为民族性、大众性、传承性、口语性、敏锐性，还有混合性，最后还加上了一个杂繁杂性。总共有七大项。OK。是，我是这样，但是它有一个基准，我没有在这里边写出来强调，但事实上是那么做，但没有
当初写的时候没有强调它。你要了解实用学的特性，就必须用什么来和你比较？雅文学来和你对称比较。我们所写的那七种，其实和雅文学是可以对比的。如果能够从这里边再去对比、强化，那么它的理论性就会更坚实。这个是我当时候没有写好。可以说呢，可见我很高兴各位都先看先看。我们这样呢，才两个小时啊，可以进步82页，82页。那么下个礼拜，我们就俗语。我们虽然说俗语，但是事实上我们包括哪一些啊？俗语底下的课文。从目录的地方呢，如果是在手边，短语赘述的那个第一大章，俗语下面还有谚语、歇后语、惯用语、口头成语和秘密语。也就是说，底下的这些谚语、歇后语、口头成语，还有这个秘密语，秘密语就江湖行话，江湖行话就是秘密。这一些呢，也都是俗语。为什么？他们是不是流传广大群众的一个通俗的语言呢？可是他们为什么还要有谚语、口头成语、歇后语、江湖行话这一些称呼呢？那就是啊，请问民间的东西要原生一样东西是自由的，还是已经先有规律了？如果科学的，像动物植物啊，这些原生它有一种科学的自然的元素的结合和什么和这个地理环境的关系。可是文化艺术文明的这些东西，它是随着自己生活娱乐各方面的需要，是随意滋生的，随意滋生的。既然随意滋生，它会不会在一个大共性底下有不同的这个脉络和原理产生呢？它就会所以它就容易复杂性。刚才说的那个复杂性，我们的文字学啊，都说有六术，对不对啊？请问，象形会意，然后主数、形声、转注、假借，这所谓六术，是古人造字呢，就根据这六种方式、六种基本原理来怎么样来创造文字，还是许慎到了东汉的时候把中国的文字拿来研究，自己用了一个观点切入这些文字创造的基本原理，他从这个做切入点的分类，是哪一个啊？是前者还是后者啊？当然是后者。那既然经过人工像许慎这样，
把自由滋如出来的文字，人工的分类就会产生什么现象出来？会不会有类别不清的地方啊？就会有类别不清的地方。啊，我不研究文字学，但是我写一个给各位看看。啊，各位看没有？以这为一根，再加偏旁，看到没有？除了我写一个，好。看到没有？应当还有，查查词典就知道。你说这些字？是会意呢，还是闲声？啊，是会意字还是闲声字？闲声，因为偏旁就是它的意符，对不对？那么这个就是它的音符，没错，闲声。可是你们有没有看看？这个如果把它当小的话，小竹叶、小木叶、小水叶、小金叶、小贝叶、小柏叶、小林叶、小石叶、小枝叶，不通啊。所以只好说会意兼行声。或者形声兼会，文字学会这种现象。好，你们有在座有学音乐的，请问我们中国有一种音乐，这个自古以来都应用，现在有两派，有时候它没有意义，有些时候它有意义，那是什么？宫调，宫调呢，是从音阶和律管经过这个弦宫十二个律管七个音阶第八个音阶第八个律管等于是又从各位音阶有宫、商、角、变徵、徵、徵、变宫，对不对啊？这是七个音阶，等于我们现在的怎么样？哆、来、咪、发、嗦、拉、西。啊，这个轮完了，第八个律管又开始，又宫、商、角、徵。然后再倒过来，再这样交替运用，所以十二个律管，每一个律管都可以做一次宫声的起音，对不对？啊，音值就几个调啊，十二个律管就有84调。为什么我们说六十年是一甲子啊？天干有几个啊？十个。地支有几个啊？十二个，互相配搭。所以甲乙丙丁戊己庚辛这样配下，子丑寅卯这样配下，所以第一个是甲子，对不对？再轮一番配，就是六十。才又重新轮到甲子，所
所以我们说六是这样子，这个古人呢是这样配搭的方式。那么配出来有84宫调，不同的音有84个。我们人啊都不像偏鲁的啊，能分辨那么多的音，也不像大象可以听那个低沉的音几十公里。我们呢因此能听能弄辨清楚的越来越少，所以元杂剧就只变成几宫啊，九宫，再早一点南曲戏文13宫调，宋词呢17宫调啊，唐代说28宫调，越来越少。那这是人为分出来的，所以在宫调里边你看啊，正宫和宫女还有皇宫，皇宫和男女等等，那上吊宫女宫和双调，他们之间呢也常常分不清的，因此只好怎么样，像这就变成三皇调，这就变仙女木双调，这个呢就是说借宫，两个都可以合在一起。你看这些都有这个现象啊，那么何况我们俗学的这个分裂，比如说我们这个书里边一个民间故事，民间故事顾名思义就是在民间流传的故事，对不对啊？可是有一些像童话给儿童，他为什么独立童话？因为他有更鲜明的儿童的对象的问题，所以独立出来。我上个礼拜跟各位说过的牛郎织女、孟姜女、梁山伯祝英台、青白雪，都是怎么样，也都流传在民间，可是它流传千年，它流过整个中国文化区域，它含蕴了很丰富的民族意识、思想、情感，是属于整个中华民族人人都共有的，都耳熟能详，所以我们又特别把它提出为民族故事。所以各位分类啊，有时候就会因什么因特殊情况而质疑，很难在一个基准里边，因为它太怎么样，单纯而复杂，太复杂，这也是各位要留意的啊。所以我们呢，把俗语为什么是又包含那么多的呢？我们就共同的，凡是这些事上都是民间流行的语言，通俗流行语，把它提纲挈领在一起。这个名家所说的马，说一个马，所有四条腿啊，
马的那个样，统统来了，白马黑马就不来了，对不对？所以类似这样，我们分类呢，也要因地因时自取义。好，今天就讲到这里。